秋季跟冬季呢，我们所熟知的 PM2.5 PM10 就是悬浮微粒，去影响小朋友的身体健康哦。所以在这整个项目当中，它不单单只是改善空气，而是间接的去建立了一个健康舒适环境的科技教室哦。台湾电力公司与彰化县政府配合回馈和美、县西与深港三乡镇，共17所国中小学校、598间教室装置新风换气系统，保护学子健康。彰化县长王惠美19日前往和美国小视察使用状况。我们呢在和生县也是我们的回馈区哦，那我们也知道说这个区块过去呢，因为这个空气污染的状况 ，PM2.5 常常都是比较高。那在求学国中小事孩子们成长非常重要的一个时期哦，怎么样让孩子在学校能够有这个更健康的体魄，那甚至呢能够减少他们的过敏源，让他们能够快乐来成长、健康来成长是很重要的。那装了这个新风系统，最主要是透过这个换气的系统，那把我们 PM2.5 不好的空气给换掉，让新鲜的空气能够进来。那也透过这样的一个侦测，在我们 PM2.5 过高的状况之下，能够及早预防来把窗户关起来，让孩子们不受这些 PM2.5 的一个影响哦。最近比较闷热的时候，小朋友散发的热气跟那个二氧化碳可能会比较高一点。那这时候新风空气清新机就会运转，那运转以后，让室内的空气跟外面的空气产生一个对流循环，那让教室的空气变清新了哦，所以小朋友他们也非常有感觉，让我们的空气变好了哦。我想这是对于我们这个地区学子相当好的一个这个建制啊，我们希望未来哈全校建制完以后，让全校的师生都享有这样的一个空气品质。为改善教室空气品质，避免悬浮粒子影响学生健康，王县长争取台电回馈地方经费，在深港、县西与和美三乡镇装设新风换气系统，希望把好空气换进来，坏空气赶出去，让孩子有更好的受教环境，保护学童健康成长。公益频道许维珍和美采访报道。